大家好，我是 Skim。白色情人节的时候，我出了一支对应情人节介绍闪耀色彩 CP 配对的影片，回响蛮不错的。无论是首播还是留言，看得出观众对于乐意撮合的组合，心里其实都有个底。不过似乎也有人不太满意啊，除了内容遗漏他们中意的配对，喜欢的角色不是配对到另一个理想的对象时，或多或少会从留言感受到遗憾。恰好明天就是日本的七夕，趁着这样表达心意，同时某种层面上也是情人节的时机，让我来介绍更多在玩家心目中留下印象的 CP， 同时也会提到未必是配对但相处上较有渊源的组合哦。在正式的内容开始之前，提醒一下喜欢我的影片，欢迎订阅、按赞以及分享。最近订阅人数突破800人了。另外 Discord 群持续招生中，只要是有订阅频道的观众，可以到 FB 私讯或者在直播时获得加入网址，欢迎在遵守规范的条件下加入我们。先发来点立场强烈的遗珠之憾，闪耀皮的为人处事让天井社长想起过世的挚友，也就是哈兹基和尼奇卡的父亲。这样的设定揭露之后，天井社长对待闪耀皮的种种行为，在部分粉丝眼中就多了私人的感情因素，加上阿卡路与黑鸭公开的时间点，没有任何对于天井社长的感情或婚姻关系的线索。想要重新出发的天井，偶然间遇见了神似已故好的男人来面试，从此保持着超越工作层面之上的情感，面对着身为自己部下的闪耀皮，藉由这样寡妇情节的概念去延伸出了二创，有着完全不输给其他配对的人气。作品的口味可轻可重，谁攻谁受好像也没有一个明显的支持者断层，也可以说诠释的幅度非常自由。看来当初讨论283成员争夺 P-Love 金字塔地位的时候，应该要男女一视同仁，让天井抵达战场。舞台上的表现象征强者生存的战场，迷光秉持着这样的信念，不断地向上攀爬。用竞争激发上进心，对3人而言，是能够以不伤害感情的条件下套用在成员彼此之间的。从阿萨伊跟东欧子与爱意的相处，能够看出一旦讨论到表演实力，阿萨伊绝对是有一说一，不留情面的给予评价。私下的相处也会看出他对另外2位成员感情甚好，却明显坚持的个人原则。然而283事务所还是存在一名成员，似乎是目前唯一让阿萨伊放下身段，像是个姐姐在对待。提到跟年纪有关的字眼，相信很多人已经猜到对方是小宫果穗了。他们在官方文本上的相处，篇幅其实很像真奶和透的状况，就只有短暂的直接面对面。只不过阿萨伊彻底切换语癖，一反平时我行我素的风格，邀请果穗加入自己当下正热衷的事物。当时真的令很多人讶异。原来阿萨也会意识到，身为前辈时要表现得相对可靠。这样的契机，让阿萨靠和这对283最年轻的2位偶像，开始有了拥护 CP 的粉丝们，同时利用小学生和国中生的身份，描绘他们体验童趣的2次创作，散发的疗愈氛围，相信就算不是主推他们的玩家都很难抗拒。试想几年之后，他们回想起过去一起做的好玩事，那时的反应不也引人好奇吗？刚才提到阿萨也面对果穗时会表现出前辈的一面，对于联合剧情熟悉的玩家，可能很快就会联想到2019年的圣诞活动剧情。当时的魔惠美就像面对果穗时的阿萨希，碍于自己最为年长，必须收起平时被动的作风，领导阿萨伊和领事，并确保当时的工作会顺利达成。纵使只是一次性的搭档，魔惠美面对不按牌理出牌的阿萨希，时而紧张，时而管教的模样，简直就是把自己平时面对制作人和恋中的立场对调过来。再加上领事很快就习惯迁就2人，并随性发挥。庆母玛丽亚在剧情公开之后，留给了玩家一定程度的印象。当然，那年的圣诞节还有很多令人印象深刻的限定组合。不过魔美美、领事和阿萨伊的组合，因为呈现的反差和可能性，在我心中一直是最有印象的2019年圣诞活动搭配代表。
刚才的三人组就算起初有点尴尬，仍算是愉快的渐入佳境。这边的3个人，光是看到他们的名字排列在一起，我就可以想象有些玩家胃痛的样子。尤其续子的最新剧情《摩洛拉鲁戴亚洛克斯》，结尾预告美琴即将暂时回老家一趟，而尼奇卡和卢卡要在工作场合正式碰面，后续发展的不安和火药味可想而知。不过，热衷于二创的闪耀色彩玩家可能有注意到，网络上其实有不少卢卡像是怪人，或是个性外强中干似的出现在续子的生活周遭。由于卢卡没有自己的故事章节，直到《卡米萨瓦行大》得公开之前，2021年的故事给予卢卡的情报太少了。加上很多人读完 OO 抗头的剧情之后，觉得卢卡像是被美琴抛弃似的，很可怜，因此产生想用二创弥补续子和卢卡的悲惨关系。同样的状况也适用于一部分尼奇卡的二创，安排他跟卢卡以损友，和美琴已经很要好的状态，发生好玩式的搞笑作品。自成一家的慢慢有人陆续创作。倘若这3个人在官方文本中齐聚一堂，掀起什么样的波澜还真的无法预测。在我们迎接那天到来之前，或许可以用二创中的3人压压惊缓和一下吧。平时待人处事的一面，有很大的部分是为了隐藏最原本的自己。东子和杰华分别用东优和山峰当自称，不外乎暗示着2人在这方面的共同点。事实上，早在东子的 Wing 公开之后，很多联想力敏锐的玩家就拿他和杰华做比较。官方似乎也了解这件事，在第1章使用 PB 兑换的跃进 Support SSR1-2， 安排了2人因为相机摄影仪式首次单独碰面，其中由东子视角面对杰华的一攻一防，真的很有人际关系心理战的现实感。回头想想，2人同样都有宅兴趣，处理社交也都选择使用一套属于自己的逻辑。东子和杰华的互动，拥有的可能性也是很吊人胃口。上次没有提到的 Noxio CP， 碍于我的认知中，原相很多时候只是基于明白小蜜容易紧张和急于求成，所以在心态的维持上经常给予照顾。而小蜜则因为偶尔跟不上透跟除菜的步调，转而比较常和原乡分享自己的烦恼或心声。终于，这对 Noxio 之中电波相近的2人，推崇这对 CP 的粉丝和创作也开始出现。话说 Noxio 的4人好像怎么搭配都说得通，难道这也是青梅竹马的优势吗？Noxio 唯二的跨团体组合，经历过活动剧情 #子巴骚 Hirogeyo 和 Support SSR Like 这2位飘散着开朗乐观的氛围，还有许多相似之处的女孩子，互动的一来一往让彼此之间看上去有着可能性。只不过熟悉除菜个性的玩家，应该还记得他对 Noxio 之外的283成员，就像面对陌生人一样存在难以突破的铁壁。希拉美姑看起来有搞头，但是除菜的社交安全线一天不会为了美姑退后，这对 CP 感觉也只能点到为止。有观众提过的漏网之鱼，基于白色情人节的时候，上榜的 CP 还是着重在实质暧昧的有无。这对亲生双胞胎姐妹，尽管我明白感情再好，终究没有被放在上次的影片。纯粹论篇幅而言，甘奈和田花真的很有命运共同体的感觉。各自的单人故事也不乏提到彼此的事，从小一起长大以及个性上的互补。大崎姐妹倘若没有血缘，一定是 CP 金字塔的佼佼者。从富山搬家到东京的缘故，造就了紧密的手足之情。而五十默默伊有里红嘎拉嘎德的续篇，哪嘎勒后西嘎 Kieru Madeno 加尼，进一步安排了甘奈和田花诉说对于彼此的喜欢，无关血缘，无关爱情，能够重视对方到这种程度，大崎姐妹的羁绊远比表面上看过去的姐妹百合还要来得值得仔细品味。压轴的最后一对 CP 来自闪耀色彩的信号灯 Illumination Stars， 当家的 Center 真乃和昌之系谱的灯枝，一开始因为彼此内向，因此无法老实的传达真正的心声。
在美姑的努力和真乃的坦然之下，容易钻牛角尖又不善社交的登之，才真正的放开心胸和两人来往。4年下来的时间，与Illumina的感情是有增无减，三人的互动也越来越自然。然而，当我认为登之连美姑的热情都能转守为攻，适应亲密关系的时候，Support SR Exceso no Sakini， 其中的交换衣服桥段，让我看到登之还是会对真乃感到害羞。虽然我的立场是支持投 Mano、Hio 美姑，但是上述发生的场景确实有本事说服玩家。现在如胶似漆的他们还有更多更深入的可能。以上就是延续白色情人节的影片，想要补充的闪耀色彩 CP， 我想肯定还有自己没看过的组合。距离5周年还有时间出现新的可能性，或许未来还有机会再谈谈角色之间的关系吧。我有提到上次你觉得被漏掉的配对吗？有没有你觉得其他有搞头的角色呢？欢迎留言讨论。我是 Skim，那就下次影片见喽。